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7月31号通过办公室公布其亚洲行程，他将率领由5位民主党众议员组成的国会代表团访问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韩国和日本，重申所谓美国对印太区域盟友的承诺，坚韧且不可动摇。但最受瞩目的台湾却并没有被列入行程，不少学者和媒体分析认为，佩洛西亚洲行中仍有很大可能突然窜访台湾。据外媒报道，佩洛西搭乘的美国空军波音 C-40C 运输机7月30号自美国旧金山附近的空军基地起飞后，短暂停留夏威夷及关岛，已于当地时间8月1号4:40左右飞抵新加坡巴耶利巴空军基地。新加坡外交部也证实，佩洛西将于1号至2号访问新加坡。目前，尽管佩洛西行程中未将台湾入列，但分析人士认为，佩洛西仍有很大可能突然窜访台湾，因为台湾议题的高度敏感性。过去美国窜台议员大多选择抵达前一天或当天才公布行程，如去年11月窜台的民主党议员高野，最初公布亚洲行时仅列出日本和韩国，直到抵达台当天才宣布访台计划。此前，众议院外委会共和党议员麦考尔受访时透露，佩洛西曾邀请他一起访问台湾，间接证实了佩洛西的窜台计划。国际媒体和分析人士认为，佩洛西窜访台湾有几个可能的风险点。一是3号在访问马来西亚后直接窜访台湾，二是4号经菲律宾克拉克美国空军基地窜访台湾，然后5号下午飞抵东京横田美军空军基地开启访日行程，三是在结束日本行程后再窜访台湾。佩洛西可能窜台的举动导致区域局势高度紧张。近期，中国人民解放军三大战区在台海、南海、东海一连举行多场海上实弹演练，万吨大驱延安号和护卫舰咸宁号也罕见露面。此外，我空军新闻发言人申锦科宣布，新一代空中加油机运油20已入列，空军多型战机绕飞祖国宝岛，锤炼了提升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能力。而据日本冲绳当地媒体报道，7月31号有9架隶属美国国内空军基地的 KC-135 空中加油机、2架舰载 C-2 灰狗式运输机、一架迪黎波里号两栖突击舰载直升机 MH-60 相继降落在加首纳基地，分析很可能与佩洛西窜台有关。此前，美国官员还透露，美军很可能动用战机、军舰及侦察装备保护佩洛西安全。美国国防部公布的照片显示，美国航母里根号已离开南海，正驶往菲律宾海，暗示其目的地很可能是台海。